好，欢迎大家来参加我们今天的线上课程 ZenLab 线上课程。那我们就正式开始我们今天的课程。好，这是我们的探奇国际的 Line@。那如果你手边有手机的话，可以把这个进来。那我们有任何的商品的讯息或上课或工作坊的内容，会在这边通知给各位。那我们今天上课的主题是森林。我们现在准备的材料有 Alpha Key 的套件，然后剪刀啊、胶带或是一些彩色笔。那如果说我们今天主要用到的是那个马达模块，那如果说有 RGB 灯模块的话，也可以帮我们准备着。好，那我们就正式进入今天的课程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宝可里他这个在野餐嘛，那看他在森林野餐会遇到什么样的事情。好，这边看到一张图是森林的图片，他这边就问宝可说，你能叫得出森林中动物与植物的名字吗？好，我们看看有什么动物或植物。好，这边有一些动物，那他说这些动物生活在森林中，森林给了他们有什么食物、水，还有住所，就是可以供他们休息的地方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说，这些鹿啊、黑鸟，还有光头英雄啊、兔子、狐狸，这边有一些特性是什么？我们看一下。好，那他就问动物们如何利用森林中的树木来帮助它们生存啊？比如说有果实啊，或是说可以保护它们这样子。好，那就是说我们就是动物啊，可以依赖树木获取食物，比如说树上有结一些果实，那可以让它吃饱嘛，对不对？那例如种子还有坚果类，这边有一些动物就可以依靠这边来吃这些食物来维生。好，然后以及保护它们免受其他可能被吃掉的生物的危害，比如说它跑到树上去啦，比如说它们可以高高的爬入树枝或隐藏在枯树中，好找变成一个保护的功能，或是栖息在树上啊、休息啊之类的，睡觉也是在树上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刚刚再回到刚刚这边讲一下它的习性，讲几个动物的习性，比如说鹿啊，就是我们是鹿，就是草食性的动物。主要就是草食性的动物，然后就是睡在那种灌木丛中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狐狸，狐狸就是什么？它是肉食性的动物，所以它是以肉食为主的动物。然后呢，是栖息地，比如说森林啊、草原、半沙漠、丘陵，居住在那个树洞或是土穴中都是它的栖息地。好，那我们看猫头鹰呢？好，它也是肉食性的动物，归类在肉食性，然后栖息于树上啊，然后呢，还有什么树丛的岩穴，然后岩石间或草地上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兔子，这个单元会有举例到兔子跟狐狸的部分。那我们现在兔子大概是草食性的，然后呢，栖息地是什么？树林啊、森林、草原、沙漠、湿地。然后地下洞穴，这些都是它栖息的范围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刚刚这个食物链，这些食物链发生了什么事情？那些箭头又代表什么呢？好，这是 Barky 提出的问题哦。比如说，它是靠太阳生长的嘛，然后呢，就是生产，然后呢，兔子就是吃草食性，所以它被兔子吃掉。然后呢，狐狸就是肉食性，就吃兔子，然后呢，所以兔子要被狐狸吃掉。那
那这边就是说，他问说箭头代表什么？这就是一个简单的食物链嘛。好，那这个食物链就显示了每个生物如何获取食物。狐狸吃兔子，兔子在吃草，这样子都是一个食物链的表示。那食物链从植物开始啊，然后一种动物吃植物，兔子吃草，然后呢，另外一种动物又吃动物，这样子，所以是狐狸又吃兔子。那这箭头就表示那个能量的通过，好，就表示那个能量的传递，这样子。好，那这边名词学习，我们学习一下，有3个，一个是栖息地，植物或动物自然的家。好，那我们再看一下，这栖息地是指包含多个动物、植物及其他各类生物生活和生长的一个自然环境。然后这边有提到说，离赤道越近啊，降雨量越多，气候越温暖的栖息地啊，物种就是越丰富。好，那栖息地有很多种，有分什么陆地的啊，还有水域栖息地、陆域栖息地，还有水域栖息地。那陆域栖息地有什么？雨林、热带雨林、城市、沙漠，这是陆域的。那个水域也是有栖息地，比如说海洋、珊瑚礁、湿地、红树林，这是属于水域的栖息地。OK， 这都算是一个栖息地。那我们看第2个名词学习是森林，被树跟植物覆盖的巨大区域。好，所以这边也孕育了很多植物跟那个动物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食物链，就刚刚介绍的这个食物链。它呈现出动物与植物的捕食关系。好，生态间啊之间吃跟被吃的关系，一个是吃，一个是被吃的关系嘛。哦，分为什么生产者，然后像这个草就是生产者，然后呢消费者，然后还有分解者。好，那物种和能量，这里表示说物种和能量在物种之间转移流动的情况。好。能量在转移流动的情形，从这边流动到这边狐狸，好，用到狐狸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情境的漫画 ，Brocky 的奇幻冒险。好，我们第1张图片显示他 Brocky 在这边森林野餐嘛。好，那真是美好的一天，晴朗的天空照耀着阳光，柔和的微风摇曳着树顶。Brocky 想，这是野餐的完美之日。好，然后一只小白兔在那个草坪上越过，跳向野餐垫。Brocky 想给它吃一口三明治，但兔子却转头拒绝了。为什么呢？突然，一只饥饿的狐狸冲出灌木丛，冲向兔子。兔子快速的跳入树林，然后狐狸紧跟在后。Brocky 觉得很疑惑，他想知道发生什么事。他想说，奇怪，为什么他给他三明治他不吃？然后呢，那狐狸来了，他赶快逃跑，为什么呢？好，来想一想 Brocky 的小问题。森林中的兔子不想与我共享野餐，我看到它被狐狸追着跑到森林深处。你能帮我了解兔子的行为吗？为什么呢？为什么遇到狐狸要逃跑？然后为什么不吃我的那个三明治呢？好，这就是我们今天要学习的部分哦。第一个，我们就要学习探索森林中动物与植物的关系是什么？为什么会有一层一层的那个关系？然后再我们编码显示动作的系统，然后制作一只森林中动物的食物链。好，好，那我们先跳过这个部分。好，我们先来探索一下。我们探索一下这边呢，就是探索森林动物与植物的关系。然后我们这边会有提供这个模板，然后就是这边有箭头跟各个动物间的图片。那我们先探索一下它们的这个食物链的关系，然后说将它们放在吃与被吃的动植物之间，然后动物与植物如何做连接。好，然后其中有没有
超过一个箭头被指的，比如有2个箭头、3个箭头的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提供的这边。好，刚刚图片上有什么鹿啊、兔子、狐狸这些熊、猫头鹰跟鸟，然后草啊、蚯蚓、松鼠、蚂蚁、青蛙这些坚果。好，只要剪下来，然后跟这个箭头呢剪下来，那我们排列一下它们一个食物链的关系。好，那我就先探索这个部分，探索就是到这边，然后呢，看一下哦。然后把它们之间就是用箭头，像刚刚介绍那个草啊、兔子跟狐狸这样子的方式来排列起来。好，那第二个部分我们要来创造一个那个食物链的动物嘛。好，那这个就是我们是做一个在森林中食物链的一种动物，让我们提供模板有草啊、兔子、狐狸这3个，或是你要自己画也可以。那我们有提供的部分在这里，那你可以把它印下来，然后用彩色笔或其他可以涂上颜色的东西把它彩绘一下。好，彩绘好可以剪下来。那我们的话可以制作成2张，这样贴在我们等一下小车子上呢，会有正面就是侧面都有图案，2个侧面都有图案，可以用2张这样子，可以2张，好，可以做到2张。那因为我们这个模板是同一个方向，所以我们另外一个方向你可以用笔稍微描绘一下的背面，背面，自己用笔稍微描绘一下背面这样子 ，OK。或是你要画其他的动植物也可以，那我们这边提供一些模板，可以直接剪下来就可以利用了。好，那比如说你要做草的话，你就可以剪2个，或者狐狸就是剪2个，兔子剪2个这样子。好，好，就是这个。好，那剪好把它裁绘一下，然后可以贴在我们的那个等一下要做的那个小车底盘上面。好，那原则上我们就是3个人一组，然后呢选择一种动物、植物来当做你这一组的那个食物链的主角。好，那我们再来就是编写一个程式。那程式就是说，这边可以运用2个马达模块，那有的话你可以再加上一个 RGB 的模块。那它这边运用，它问你说你能改变车子的速度吗？然后怎么改变呢？然后你可以加装在你的车上有个 RGB 灯吗？那下面有一个程式的一个排列，那他说你可以照这个正确的程序把它排列出来吗？第一个就是用连接，然后配对马达，好，把马达配对起来，配对好呢，推到那个工作区上，然后再拉出一个小车的控制器，然后连接，然后可以其中一个改变它的方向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今天程式怎么写呢？好，那我们到 Sense Studio 这边之后呢，我们就按一个 Create New 一个新的程式 Sense Base。那我们今天运用的马达模块，我们先把它配对起来。好，那一样按上这个马达上的启动按钮，2到3秒之后呢，我们按这个连接符号，输入下面这个连接符号，那我们按配对模块，选择这个马达配对。然后这边会显示出来它的电池电量，然后现在显示有点咖啡色的，那我们的灯号也显示咖啡色的，那我们就按打勾，让确认下这个模块是我们的，那我们再配对另外一个马达，一样按上它的启动按钮。
好，这边是显示蓝色的，然后呢，我的灯模块这个马达模块显示蓝色，那我们按打勾。好，这样就配对完成。那今天呢，如果说有 RGB 灯模块呢，我们一样把它先配对起来。好，选择那个 RGB。它也是显示咖啡色，那我们也是咖啡色的 ，OK。好，那我们配对了3个，好，这3个已经都配对好了。那这边会显示配对片那个变量。那如果取消配对，就按这边可以做取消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我们的配对好的马达会出现在哪里。我们马达是属于输出类，所以我们在输出这边点一下。好，那这边有2个马达配对好的。把它脱衣出来，放到这个程式编写区上。然后呢，我们也可以把我们等一下的 RGB 灯也收拉出来，我们这个配对好的。那后面这边也有 RGB 灯跟那个马达，那这是虚拟的模块。那我们今天已经配对好的话，要写程式的话，就针对这个配对好的实体模块来做编写。这边会呈现有颜色的灰色的图案，这个也是。好，那如果是虚拟的，这是空白的。那我们今天写的程式，很简单，在行为这边按一下，然后会选择这个运动的项目。我们小车控制器是在这边。好。那小车控制器拉出来之后呢，连接上2个马达模块。好，那你看哦，好，现在我原来的灯号是蓝色的，那我一旦连上线呢，这个是橘色的，它会变成橘色的，看到变成橘色的 ，OK， 表示这是一组程式。那我们另外也要连接我们另外一个马达，它本来是绿色的，这边显示是绿色的点。好。那我们把它连接上去，它会不会也一样变成橘色的？我们看一下，好，一样变成橘色的。好，那它这边就告诉你，因为我今天我是用笔电，所以就可以用那个方向键来控制它前后左右。那如果你今天使用的是平板的话呢，可以直接平板拿起来，因为它有内建的陀螺仪，就当做一个方向盘来使用，就是。你的平板往前倾，它就会前进；往后倾就是会后退，然后往右，它就是向右旋转；往左就是向左旋转。那我们点一下这个呢，小车控制器，它会出现一个齿轮状的设定符号。那左边就是复制一个 ，OK， 那我们有需要就把它丢掉。那我们再看一下这边，好。那这边小车控制器有一个是改变方向，然后一个是控制器键，那是教你控制前后左右这样子。那如果呢，我们今天小车底盘如果是这样摆的方向，我要这边往前，好，那就是跟这样一样。那如果说我今天要这样子，这一头要往前的话呢，我可以直接按这个，就让它。这边是前进的方向，只要按一下键，它就直接会帮你改变这个方向，前进的方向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会把它组装起来。那我们再把这个程式写好。另外呢，如果我们要加上一个 RGB 灯呢，我们要怎么用呢 ？RGB 灯我们用一个键盘模块或者控制按钮模块都可以。那我今天用键盘模块，然后呢，连上我的 RGB 灯模块。好，那可以试试看。我如果按下我们空白键，或是你平板的话，就请按上面这个大的圆点。好，这样子也可以。或是平板的话，就是按这个。那笔电按这个，或者直接按空白键，都会让你 RGB 灯会亮。好。那如果说我要让它常亮的话呢，我们在行为模块这边加一个切换保持，脱衣的切换保持模块呢，
放到这个线中间。好，我们再试一下哦，按一下，啊，它就常亮，再按一下就关掉。好，看您是要怎样的程式都可以。好，那我们马达这边也可以按设定哦，你要控制它的速度啦，左向右顺时针还是逆时针旋转这样子。OK，那因为今天我们用的这个小车控制器，原则上就是不需要设定了，它直接都已经是一个小车懒人包的模式，直接连上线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 RGB 灯呢，我们等一下可以做个变化。我们先来看这个怎么组装起来。好，我们组装起来，我们看一下哦。好，我们在配对好之后呢，就接上我们的轮胎。那第一个是将每个马达模块接上这个轮子。那我们的轮子呢，有一个比较凸的地方呢，这边啊看一下，它是有那个D 型的一个缺口。好，那我们接上去的时候，要跟你的马达的轴心呢，这边看一下，它也是 D 型轴，所以我们要对好方向再压进去，这样子，不然会造成我们是没办法扣起来的一个状态。我们看好它的切口在哪里，然后把它压进去。好，OK。那另外一个也是，好，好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将马达模块放置在黄色模板上，然后并将滚珠置于下方。那我们这边呢，这个小车底盘的模板哦，我们把它扣上去。好，一个往前，一个往后扣。嗯，好，那装好了，还有一个滚珠呢，滚球走，那我们就把它扣上去。好，那我们再看一下第三个。好，那他就说将草丛啊、兔子或狐狸，看你们那一组选择的是什么吧，贴在车上的侧边。那这边可以看您用什么，我是用魔术粘土，没有魔术粘土，或者有点双面胶也可以贴上去。好，那我们刚刚完成了这个程式，我们就是这样，就是找到你吃的食物，然后或是动物，然后并追逐它们。那这就是进行今天的题目这样子。好，然后呢，这就是你森林的食物链。OK，好，森林的食物链。OK，好，那我再回到那个刚刚的那个程式。好，那我们刚刚有配对好的这个 RGB 灯模块呢，我们会装在这个小车控制板的凸点这边，然后呢，这个 RGB 灯模块你可以加一个积木座就可以扣上去，或是呢，你不要用这个积木座，你把它拿出来呢，你装到这个前头也可以，小车控制板的前头这个压下去，这样也可以。OK，好，那我们如果说今天来变换这个灯，我们现在灯是黄色的嘛？那如果我要变换这个灯呢，我可以按一下。好，我按一下 RGB 灯模块，这边呢，我可以变换它的颜色。好，那如果我今天要做一个闪烁的灯号呢，我可以从这边行为模块加上一个时间，然后呢加上这个间隔，放上去看会做什么样的变化。好，那你看它灯就是
用闪烁的方式表示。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模块这边设定是什么，按一下，这边是什么？1分钟、1秒钟 second， 1秒钟闪一下。那如果把它变成250毫秒，250毫秒，我们看一下闪的速度是怎么样。哦，它就变快了。OK。那如果我今天要把它闪烁的颜色做个变换呢，我们这边可以在行为模块这边点一下，然后这个调色盘的这个图案点开，有关颜色就放在这边。那我们用一个颜色循环看看它有什么变化。好，它这个颜色循环就1秒会换1个颜色。好，那如果我们呈现另外一种，我们看一下，看它这样会怎么变化。OK， 加上一个。好，这边就可以让它变化，变成它那个220毫秒换一个颜色。那这边的颜色变化就是红、蓝、绿去变化3个颜色。好，那我们看我们的灯是不是变化成这样子？绿，好。好，我们今天程式就先到这边。那等一下，如果有时间的话，再复习一下今天程式。那我们再看一下今天的内容，上课的内容。好，好，那我们刚刚3个部分编程啊、探索部分都完成了。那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进行我们小组的活动，就是3个人一组嘛。对，我们是3个人一组。然后呢，刚刚每一组做好了，比如说是兔子或是狐狸或是草部分呢，或是其他动植物都可以。然后呢，就是我们可以用那个，就是来分组来做活动，就比如你的是笔电的话，就是用方向键来控制你这个食物主角，比如说是兔子的主角，来前进、后退或左转、右转，来追逐，比如说草，然后呢，狐狸就在追逐这个兔子这样子。好。就是兔子和狐狸族找到另外一个代表他们吃的植物或动物的族，然后来，比如说兔子追到草，然后狐狸就是去追那个兔子。好，好，那我们今天大概看一下。好，那这边还有一个讨论的部分是说，这边要解释什么是森林中的食物链。好，你可以简单的解释一下，说草啊、兔子啊、狐狸一个吃一个被吃的关系这样子。那今天就是我们的程式，那就是说你能正确的标示出系统吗？好，哪2个是马达模块，哪一个是小车控制器？然后我们刚好加上我们的 RGB 灯模块，怎么让灯闪烁，或者怎么让灯常亮或常暗的，要加上什么模块，然后加上什么切换保持模块之类的。那我们刚刚还有一个东西，我们看一下，他问你你了解了吗？哪些是输出呢？我们今天有用到那个
马达模块、RGB 的模块，然后另外一个是光感应模块。那我们看一下，等一下看一下哪一些是输出呢？然后第二个问题，植物或动物能从栖息地获得的3样东西是什么 ？A 是食物、庇应、动作 ；B 是食物、水、庇应；C 是食物、水跟人。那我们看一下答案是什么呢？好，这些答案是 A 跟 B 是马达模块跟 RGB 灯模块。好，植物能从动物，这个答案是什么？栖息地获得哪3样东西是 B？食物、水跟庇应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那个输出的类别。好，刚刚说哪一些是输出的类别？比如输出，我们看一下，比如说 RGB 灯模块跟马达是属于输出的类别。那刚刚那个光感应模块是在哪里？是在输入，在这一个。OK， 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后面还有。那这个教案里面还有附这个衍生的学习单，让你做一些语文练习。他说，描述这些动物，你能对它们使用不同的形容词吗？兔子有什么形容词？它下面有列一些。狐狸有什么形容词？哪一些是适合狐狸的形容词？可以把它填上去。好，那第二个是数学的练习，仔细看这张图哦。各有几个在图案中呢？草丛有几个，兔子、狐狸各有几个 ？OK， 是练习数学题的一个学习单。好，那我们来读读看这边Braki 的问题。森林的兔子不想跟我一起野餐，我看到它被狐狸追到，跑进森林里了。第一个，他就写下3样 Braki 可能带去野餐的东西。你觉得他野餐的盒子里面带什么呢？除了三明治之外，还要带什么呢 ？OK， 好，3个东西。第二个，用2个词形容这只兔子，兔子怎么样？很可爱啊，还是白色的毛这样子。好，第3个，这只兔子会有感到害怕呢？这个图为什么感到害怕呢？好，就是后面有只狐狸追它吗？还是怎么样的 ？OK， 第4个，画画看你心目中最完美的野餐是什么新样的呈现模式？好，OK。那我们今天运用的这个套组就是我们 Alpha-Key 的初阶套件。那我们这个套件呢，就有刚刚运用到的2个马达模块，然后一个 RGB 灯模块，另外还有一个是光感应模块。那这个模块我们都会附上那个积木的底座，就这2个是马达的积木底座比较大，然后这2个比较小是一个 RGB 跟光感应的底座。好，那个还有一个汽车的那个黄色底盘，然后一个红色控制盘，然后一个滚球轴，然后呢，这个白色的齿轮，如果又跟乐高的零件结合的话，可以用到这一个白色的小齿轮，然后还有一个轮子，刚好我们组的轮子，黑色轮子，然后还有一条1:5的那个充电线，这边可以充这个模块。好。那我们这个 Studio 的程式呢，里面有2个。我们刚刚呢是用 SameSpace 的程式来编写，那另外一个 SameBlocky 的程式。那我们 SameSpace 是以流程为基础，然后专注于编程的视觉表示。那第二个 SameBlocky 的是以程式积木为基础，是用拼接的方式，然后重视结构化的编程，然后我们就可以用2个不同的程式来培养学生不同的编程逻辑思维。那我们这个套组呢，是适用到2到3位学生一套，这样用这个套件。好，那我们再复习一下我们今天的程式。那比如说我今天编写的程式标，我可以用这个把它框起来，删除掉。好，或是拖移的方式，我们也可以。好，我们先写一下我们的小车控制器。我们也可以把我们原来的都先拉回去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我们今天配对好的
2个马达模块，然后一个 RGB 灯模块。那我们小车控制器在行为这边点选一下，在运动项目这边再找出我们小车控制器。那我们把我们的连线，好，相对我们这颜色会变哦，绿色的会变成橘色的。好，这样就完成了。那如果你今天用的是平板，就是用平板它内建陀螺仪来操控它前后左右。那如果你今天用的是笔电呢，就请用方向键来操控它前后左右移动。好，那我们如果今天有 RGB 灯模块，可以让你这个主角呢加上一个灯。那我们用键盘模块加上我们的 RGB 灯模块。那我们要让它常亮或常暗，我们在这边开关选择一下切换保持。好，我们可以变换它的颜色。好，按一下。那如果要我们让它的灯是闪烁，我们在行为模块点一下按时间，然后呢选上这个。好，这样就会让我们灯显示闪烁的部分。然后我们可以改变它的闪烁的秒数，好，开快一点，或是500毫秒闪烁一次。那我们可以让它颜色做变换，看一下。OK。好，这样子，让它做颜色变化，500毫秒就换一次颜色。那颜色的话，这边有红、蓝、绿来做变换。好。OK。好，那如果说手边有我们有手机的话，可以把我们这个 Line@ 的code 扫起来，那可以加入我们。那我们上课或是产品的讯息，或是工作坊的讯息，都会在这边通知给各位。好，那如果有任何的问题呢，可以上我们的那个 FB 这边搜寻 然后 SAMLabs Asia SAMLABS ASIA OK 发问，那我们会帮你处理你的问题，或是上我们的 YouTube 这边，我们有一些影片的素材可以提供给您参考。对。好，如果没有任何的问题呢，我们的课程线上课程就到这边结束。那我们下一期，下个月还有新的课程，欢迎您来聆听哦。好，再见。